各位好，欢迎加入6月20号星期四大爱午安新闻，我是林国欣。首先看到今天是世界难民日，是联合国制定呢纪念难民的国际日，希望响应支持全球难民工作，也对冲突或者是破坏被迫呢离开故乡的人们赞颂他们所展现的毅力以及勇气。最重要的是呢，也要让大众来关注难民的权利。以现况来说，正在进行中的战火除了俄乌战争，还有加萨地区的冲突，导致有许多人失去家园，甚至呢离开原本生长的土地。以乌克兰为例，目前还有600多万人在欧洲多个国家以难民的身份呢寻求庇护。联合国就统计了，到今年4月底为止，全球难民人数有1.2亿，相当于日本全国的人口数。而且难民数字连续12年都在攀升，已经是2012年的3倍。因此，人道救援必须持续的努力，才能遏止呢悲剧发生。120 million. This is a pretty high figure. And what is also very significant, most regrettably, it is that it is the 12th consecutive year in which this figure. 。Although it's one of the most catastrophic ones, not just in terms of displacement, but in terms of hunger, lack of access, violation of human rights, and so forth.国际难民日这天呢，来自缅甸的洛辛亚难民也需要被关注。有些人逃到马来西亚，只是难民孩子要在马来西亚接受教育，必须等待联合国难民署分配安置，才有机会呢翻转未来。例如这位故事的主角斯路华，他今年18岁，小时候跟着妈妈从缅甸逃到马来西亚跟爸爸团聚，在吉隆坡完成了基本教育，也顺利呢进入技职培训。现在他正在幼儿园担任助理老师。儿童尊严基金会自1998年开始在吉隆坡提供清贫家庭学生教育的机会，至今是一所从幼儿园到高中教育完整提供失学的难民孩子获得平等教育的机会。I thought that PSP would be this like preschool class would be just like other school, just like teaching, repair. I was so impressed by their Montessori class. To use the material is more fun for teacher to teach, and for the children also they can understand faster. Noir speak very fluent English, good English, and very effectively. She know how to communicate with mixed age groups, so that is one of her signature.和学生一样，斯路华也来自难民家庭。他是一名缅甸洛辛亚后裔。今年18岁的他，在3月份时刚完成技职培训，正式成为一名幼儿园助理教师。被称赞的语言能力并非天生，是拉央慈济和气学习中心给了他养分。
before I joined Harmony, I don't know a single word in English, like not at all. All I know is like, hi, good morning. So after I joined Harmony, I met these teachers, English teachers there. I like my English class, you know, when you like the teachers, you focus in class. 从事割草工作赚钱的父亲对教育的坚持让他有更好的未来。Ada ke tak ada saya tak ada fikir duit dah. Anak belajar dulu. Saya berapa dapat pun tak ada makan ke apa ke. Anak belajar dulu. Kita tak tahu belajar. Tengok kita macam mana mau jalan dunia susah. Tiba-tiba kita tak ada. Dia apa pun tak tahu. Jalanan tak tahu. Makanan tak tahu. Macam mana mau jalan kita tak datang. Sekarang kita ada berapa ada pun kita belajar dulu pelan-pelan. Kita susah tak apa. Jangan anak susah balik.难民家庭能够栽培出一位老师，他成功的经验也给了弟弟妹妹们希望。This is my first job. I think it's really meaningful, like how to educating the child who came from the some of them like same environment as me. I was so impressed by the student that I can literally change them to be a better person. 大爱新闻林依依、罗国冲，马来西亚报道。医疗健康话题，我们要延续昨天有关于假性近视的议题。其实呢，只要好好休息或者治疗之后，假性近视是可以逆转的。但是要提醒家长，一旦发现家里这个幼儿园的小朋友或者是小学生看电视的时候呢，越坐越前面，或者是时常皱眉头、眨眼睛，甚至呢头会斜一边来看东西，都必须要留意是不是他的视力呢出了问题。如果他是属于假性近视的话，就要把握这个机会来挽回视力。今天的报道呢，我们要透过中医的穴位针灸来帮助疏通眼睛周围的血气，还有营养师建议食材的摄取，例如呢多多吃这个青花菜，也可以适当补充叶黄素，一起做好眼睛保健。现在它被认为效果跟传统针灸类似，那再加上它做起来没有痛感。雷射针灸取代传统针刺疗法一样有效，让害怕难以配合针灸的人也能乖乖治疗，让过度用眼紧绷的睫状肌获得缓解。只用针灸啊，或是甚至是穴位按摩的方式，然后去改善小朋友的体质，进而去改善他假性近视的状况。神门穴，然后第二个是这个眼睛的这个眼点，最主要的方法就是希望可以把气血带到我们眼睛周围，然后去预防或是控制近视的恶化。杜绝假性近视，除了中西医治疗有配方，也能从吃的方面着手。新鲜蔬果能提供花青素、叶黄素摄取，让营养均衡，达到身体需要营养素、热量，护眼一次搞定。一碗饭，然后至少三分之一是来自未精制的全谷类，像是糙米啊、地瓜、南瓜。那蛋白质的话，就可能大概两到三份的蛋白质，包括像是一份的豆制品，像两块豆干或是一颗鸡蛋。对，那蔬菜的话，尽量鼓励一餐的话，至少要一碗跟饭一样多的量。向上看，向右看。面对假性近视，治疗方法有很多种，但医师提醒，日常保健还是最重要，多让眼睛休息。看看绿色植物、远方，防止眼球睫状肌过度收缩，再配合护眼、食疗，才会达到功效。大爱新闻陈品杰、邓英中台北报道。再看到一个星期有三天，她陪伴丈夫到台中慈济医院洗肾，这位杨太太她好暖心，看到医护人员忙进忙出，没有办法呢按时吃饭，因此她特地准备拿手料理替医护人员加菜，还会利用时间呢帮忙整理环境，像是呢更换被单、还有床单等等，要减轻医护的负担。一煮这一锅，上班都不会累了。这边有香菜，还有那个四根。哇塞！谢谢，超级香的。哇！对血液透析室的护理人员来说，二四六中午非常有口福。我很谢谢阿姨，真的很感恩阿姨。每次都很期待阿姨来，都不想放假了，都很期待，给我们很大的力量啊，真的。他们口中的阿姨陈丽玉是洗肾病友家属，先生来洗肾五年了，他感恩护理人员的照顾，两年多前开始为他们的中餐加菜。
我看到他们对那个喜圣的这样一个大德的付出这么的辛苦，因为我们一直在接受护理人员的爱，所以我们要付出。先生在洗肾的过程中，阿姨也没有闲着。最常看到的就是我们在班与班之间的更换床单，阿姨也就是跑第一个。尤其你知道，在疫情严重的时候啊，是没有志工来支援的。那时候阿姨就是主动就是穿起隔离衣，就开始帮我们做事情。今天要抽血色素哦。好，我的心里会转变说，哎，我来这边跟他们互动，好像喜事就没有那么紧张，好，这个压力是会减少很多。彼此感恩，培养如同家人般的情谊，让血液透析室流动着一份特别温暖的气流。大爱新闻郭继忠、江丽君台中报道。我要感谢我的家人，在我每个重要的时刻都能给我最温暖、最坚强的依靠。那我也要感谢我的好朋友，在我每次难过或者是开心的时候，他们随时都会陪在我的身边。所以我感谢这些人对我的支持，谢谢。国际脉动带您掌握的是，暑假快到了，或许不少人要准备计划全家出国旅游。那如果要前往日本的话，要特别注意日本食人菌的疫情，也就是呢 A 型链球菌呢刷新历史记录。此外，包含食人菌在内，有多达六种传染病正在各地大流行，分别是呢流行性的腮腺炎，还有呢咽结膜热、手足口病，还有呢这个疱疹性的咽颊炎，包含了感染性的肠胃炎，因此建议旅客要注意呢自己的个人卫生，还有佩戴口罩，以免遭到病菌给感染。很多人兴高采烈前往日本旅游，不过日本感染研究所指出，除了新冠疫情要持续关注之外，目前日本还有六大传染病疫情齐发，不管是外国游客还是本地民众，一定要特别注意防范。夏に流行するウイルス性の感染症、手足口病。口の中や手足などに発疹が出て、発熱を伴うこともあります。稀に髄膜炎を引き起こすこともありますが、一般的には1週間程度で治ります。在日本多地达到流行程度的六大传染病包括手足口病以及俗称食人菌感染症的 A 群链球菌，还有流行性腮腺炎、咽结膜热、疱疹性咽颊炎及感染性肠胃炎。民众如果不小心防范，可能整个假期都泡汤。福島市の22カ所の小児科で先週報告された患者数は123人、1医療機関あたり 5.59 人と警報レベルの5人を上回りました。此外，日本感染研究所也宣布 A 群链球菌疫情传染进展迅速，累计确诊人数已破千，创历史新高。医界怀疑是出现了新型的变异株 M1UK， 是病例数激增的主要原因。重症感染更容易发生在免疫力低下或有慢性病的群体中，特别是40至50岁的成年人，民众与游客都需小心防范。大爱新闻综合编译。麦加朝觐伊斯兰教的年度盛事正在进行当中，只是呢，当地的气温已经飙破了摄氏50度，来到历史的高点51.8度。至少呢有550位来自全球各地的朝圣者死亡，死因呢都跟高温引起的相关疾病有关。根据法新社的报道，阿拉伯的外交官透露，死者当中有超过323人来自埃及，其中有一个人是群众推挤伤重不治，其他的都是因为炎热天气死亡。约旦当局也指出，有60名该国的民众丧命。镜头来到美国，美国西南部的新墨西哥州正面临两场快速蔓延的野火，造成至少有1死2人受伤。州长宣布部分地区进入紧急状态，也因为紧急疏散的8000多人，当地居民在几乎没有时间准备的情况下，只能呢仓皇的逃离家园。汽车被烧到剩下骨架，整片空地烧成焦黑，就像是废墟。But it's been non-stop planes, non-stop sirens. It almost felt like being in the middle of a war zone with all the smoke surrounding.
美国西南方新墨西哥州山区野火蔓延，尤其在鲁伊多索镇最为严重。野火席卷整个小镇，居民形容天空呈现橙色，并表示火灾烟雾使他们几乎无法呼吸。由于撤离非常突然，许多居民几乎没有时间做准备。And we could smell it and see it over the hill. So we packed the cars and everybody was headed out of town.根据 CNN 报道，大火烧毁至少1400栋建筑，8000人撤离并造成死伤。新墨西哥州长宣布受野火影响区域进入紧急状态。由于野火总计有两起同时在烧，迅速蔓延，加上控制率几乎是零的情况之下，已经烧掉9500公顷，相当于378座大安森林公园。I do know that we're supposed to be getting some rains here this week, and so now we're in preparation of flash flooding and everything that comes after the fire. All 新墨西哥州大部分地区近一年以来处于极度干旱状态，尤其在东南部是美国唯一被认为处于异常干旱的地区。预计接下来几天会有大范围降雨，将有助扑灭火势。大爱新闻张丽编译。关心上岸行脚行程，今天来到了第七天了。上午的时候，上人依旧是在新店静思堂，志工呢是把握时间进行了师徒的温馨座谈，还有谈心。其中呢，志工是分享守护道场的点滴。一处道场呢，就是官渡静思堂要重新盖环保站，而第一步呢是先铺好连锁砖。另外，新店静思堂的部分，因为地震的关系，有不少地方毁损，志工是花了一个多星期的时间才完成修缮。五月中，新店静思堂进入短暂施工期。0403花莲地震威力之强，位于北部的建筑也出现损伤。发现就讲啊，真侪所在哈啊，有一些壁损哈，壁墙壁有一些裂痕哈啊，但是呢，底下这个瓷砖的所在哈啊，都有一些龟裂破损。看看我们整个主建筑构。有什么问题无？那还好哦。营建署检查了，员工整栋主结构绝对没有问题。十多位志工集合动工，这一切比想象的还不容易。比如原本预估只要修缮100多片瓷砖，结果最后多达500片，施工时间也从3天拉长到9天。这瓷砖的裂痕是小裂痕，你看不出来，我们会用手心摸。如果会刮伤的，我们就一定把它打下来去把它。重新做，那因为在切割过程当中也有会破损，或是你在打震动的时候它也会掉下来，所以这个部分就是我们评估这当中有一点点落差。这是吼，咱的记忆体是我们的哦，慈济人呐、啊、共同的爱的能量吼。我看恁安尼个顾个足好诶吼，真正是吼，有恁吼，师傅真有福吼。另一处官渡静思堂，志工也戴上安全帽、手套等防护，为环保站重新开张做准备。我们这次做是传统的环保以外，第二个是我们要做绿化工作跟植栽工作，整个围墙又都会做这个，就是园艺、植栽、树木、花草，希望说用借实体来做怎么去做减碳的运动。道场在人间。啊，人间呢有道场，没有人去呵护它吼，道场也是做不起来，所以吼，真感恩呐，净化人间呐，需要呢我们的净思道场，有净思堂的地方呢，都是呢每个地方的家，很感恩呐，都是听到大家都是家过给。自己的家自己守护，也因为守住了道场，才能凝聚更多善念善行。大爱新闻林依婷、简元吉、陈静华台北报道。30多岁的陈亦凡担任过大爱电视《高僧传》导读的主持人，最近他的造血干细胞跟一名血液疾病患者配对成功，尽管害怕打针，他依旧圆满助人的心愿。千载传愿行，万古启德仪。欢迎人文置业中心节目主持人陈亦凡建党多年，圆满心愿。
来捐赠周边血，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忧的是从小怕打针的他，从检验到正式抽血打了 N 次针，而他用发愿来支持自己。如果真的人生病是很不舒服的，那其实这个过程也是发愿，希望我把这个苦先苦起来，那接受到我干细胞的人呢，他就可以很顺利的跟我融合得很好。能够配对成功宛如大海捞针般的不容易，一度发现自己的凝血功能比较差，一番努力照顾自己终于顺利捐赠。他特别写了一封信给受赠者。因为上人的悲愿，因为慈济的这个骨髓资料库让我们有机会成为血亲，陌生的血亲，我有你的血，你有我的血，那希望你能够跟我融合得很好，然后早日康复。不好意思，谢谢。克服过程中的不舒服，朋友也来加油打气。陈一凡超越自我，把握救人机会。大爱新闻唐人军中央坡刘宏志花莲报道。画面中这位张同学，他罹患先天性的肌肉失氧症，在高雄一所科大呢就读进修部。尽管个头小同学一号，不过乐观进取。为了改善家庭经济，白天他还在学校攻读，处处展现勇敢还有坚韧。患有罕见疾病的张林行，从小到大上学总需妈妈陪在身旁。我行动会很不方便，真的很美丽的话，还可能需要妈妈扶。他是先天性的失氧症，像咱有包骨嘛，但是他就是没有肉啊，所以跟他骨头啊，所以你跑到的骨的断去。别人不用每天按，但是我需要，比较需要每一天。每天需靠妈妈全身按摩才能舒缓身上疼痛。身体娇小瘦弱，动作较为缓慢的张林行，从小到大课业名列前茅。他不忘利用课余时间到学校攻读。家里的经济需要是，就是第一点。之后我自己也觉得，我想要踏出舒适圈。看他这样就是很瘦弱，可是他自己很勇敢。我们没有想到的，他会主动帮我们想到。虽然动作慢一点，他没有办法做很大的一个动作，好，可是他的那个细心呢，是我觉得是其他小朋友比较没有的。虽然身体有缺陷，但他勤奋积极，不向命运低头，获选学习楷模，他是生命勇士。大爱新闻学林萧红树高雄报道。提供您下午的天气状况，首先北部地区多半是多云的天气，最高温31度，低温是27度，降雨几率20%。中部地区包含了云林跟嘉义是晴时多云的天气，降雨几率20%，最高温32度，低温是27度。南部地区呢会下起雷阵雨，降雨几率高达了30%，而东部地区呢是多云的天气，高温是31度，低温26度。离岛部分呢，最高温有30度，低温是26度。感谢您的加入，接下来请继续收看《大爱剧新苏族》，我是林国欣，我们明天再会。